员自我隔离，把经纪人、助理还有公司的电话全部删掉。可以把妈的也删掉吗？可以可以，全部删掉，记忆也全部删掉。我要过年了，你怎么那么兴奋？开心，我快要放假了。那你休几天？九天。你要怎么安排？完全自我隔离，我会在这九天把经纪人、助理还有公司的电话全部删掉，不要再打电话给我了。好好笑。把妈的也删掉吗？可以可以，全部删掉，记忆也全部删掉，不想再记得任何一切。那你需要发红包吗？就是父母，然后阿公阿嬷，所以还好。几位数啊？什么叫啊？没有没有没有，数学不好，等我一下，五位快六位，包给。爸妈的价格比较高，真的还是要谢谢他们的养育之恩，谢谢他们一路把我拉拔长大，没有揠苗助长，在这个过程当中，有他们真是三生有幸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跟他们一起准备婚礼，难道不用冲动？哎，真的还好哎，我就陪他吃了喜饼之后，被我念来念去，他就再也不让我参与了。因为我就说这个太甜了，这个太咸了，这个太大一个了，所以后来他就是自己做决定。过年不是大家都会问什么时候结婚之类的？哎，我们家好像真的不会耶，因为我前面还有一些哥哥姐姐们，然后他们问我，我就哎，这个姐姐也还没结婚，还有这个姐姐，还有这个姐姐，一直往旁边推荐的。就还好，没有感受到压力这样。你有接到尾牙？今年的尾牙就是都那个取消嘛，因为我觉得我很 lucky， 是因为他们很 nice， 因为有些已经付定金的，或者是有些已经跟我签约的，我们就大家就一起顺延到隔年这样子。有一些女明星，他们就在分享说，尾牙被骚扰。我自己还我可能就条件不够好，没有人要骚扰我。我没有碰过这样子啦，但因为我本身还蛮生性乐观，然后莫名的一种幽默感吧，对啊，其实蛮多时候反而我都怕我会不会是我在骚扰这些老板们这样，对对对，然后有些老板看得帅，我也是看得很高兴，对啊，但就是我觉得工作啦，如果在工作场合上大家有一个健康的界限是很 OK 的，在台面上它还是综艺的一环啦，我自己觉得，所以开开玩笑啊什么，我自己还蛮 OK 的这样子，那你会特别好。哦，不用哎，因为我觉得好安全哦，没有什么人要骚扰我。对啊，有老板要灌你酒啊。我的确是没有办法喝太多酒，所以他们也不太会真的就是要我喝酒或什么的这样子。然后我就会跟他说，哎，我不能不能不能。他们就会说，然后过敏对不对？过敏可以练哦，什么什么。然后我说，没有没有，我会死。然后他们就那不要好了，话讲夸张一点的，但还好啦，我碰到的厂商其实都非常非常非常的 nice， 在这边跟所有的亲戚朋友先拜个早年，祝大家金牛年扭转乾坤。